空中上地中海造型大犧牲，吴镇宇患夜班恐惧症。吴君如执到金柱烟嘅新戏《摇铃铃》，前晚就举行首映礼，觉得好有郑秀文同埋刘德华神秘现身炮制惊喜啊！而两位男主角吴镇宇同埋方中信咧，接受访问嘅时候提到方中信喺戏里边以地中海示人，佢就笑嘢自己又唔系好介意牺牲个型仔碌啦，因为都知道大家都好辛苦，都有牺牲嘅。吴镇宇就话经过多晚嘅通宵拍摄之后，更加患上咗夜班恐惧症啊！大家都牺牲嘅，阿镇宇又黐假发，我本来都唔想噶啦，见到咁我又我咁安乐噶，大家都一齐生噶啦，开工嗰阵时候，其实一样嘢就搞到我哋有夜班恐惧症，系啊，本来都唔系好想接，即系通宵咗咁多日，十日啦，真系得一日中班，所以有啲戏叫我哋再通宵，哇！其实不想是真的自己知道都顶不到，因为通宵的人就票房好啲啦，唔该佢咯。票房好啲，佢唔知答应送嘢嚟噶嘛，唔知送啲乜嘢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陈晓东，就快到圣诞节啦噃，喺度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。大家好，我是黄子成演员，接下来就是圣诞节了，祝大家圣诞快乐 ，Merry Christmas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建东，就快到圣诞节了，祝大家圣诞快乐，最重要平平安安，有个平安的平安夜。大家好，我是陆俊光，接下来圣诞节了，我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， 圣诞快乐。